手机充电线坏了以后不要扔，我们用剪刀把它剪开后这样用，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，非常的有用。我们看像这种坏掉的手机充电线，很多人都是直接把它给扔掉了。如果扔掉的话，分文不值，非常的浪费。那么我们可以来看，坏手机充电线大部分呢坏的地方都是这个小头这边坏掉了。我们呢用剪刀把这个小头给它剪掉，剪掉以后，然后呢给它拨出线头。我们来看里边呢是有4条线，我们只留下这个红色和黑色这2条就行了。然后大头这部分我们留着。它呢其实还有2个隐藏的功能，非常的好用，给大家先分享一下。然后呢我们来看，拨出线头以后，把这2边给它先拨出里边的铜丝，拨的稍微长一点。它的第一个妙用呢就是我们可以找个铅笔，然后呢把它接在铅笔上面，这边呢铅笔头一定要把它削的稍微长一点，我们把它接到这个上面。它的第一个妙用就是可以让它秒变成是一个电烙铁。平时在家一些充电器或者一些其他的一些电路板坏了，我们可以用它来焊个电线插头，非常的好用。然后呢另外这边我们接上一个焊锡丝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，非常的好用。我们看就这样把它拧好以后，然后呢一个非常好用的电烙铁就制作好了。这头我们插上手机的充电头，然后呢我们把它插到电源上面，我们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它焊的效果，非常的好用。我们看就这样弄好了以后呢，仔细看，你看一下这化锡效果怎么样。我们看很轻松就可以把这个锡化开了，是不是化锡速度非常的快，而且也非常的好用。怎么样呢？你看用它焊一些电线，非常的实用。这个呢就是它的第一个妙用。然后呢给大家再分享一下它的第二个妙用。我们首先来看第二个，它的特殊功能也非常实用。我们先把这个线都给它先拔掉，拔掉之后我们用它呢可以做什么呢？首先我们来看，把这个线呢我们先给它对折一下，先拧一下，然后这边也一样折一下，折好了之后我们来看用它呢第二个妙用就是像家里的 LED 灯非常的不耐用，是吧？灯坏了一般都是上面的小灯珠坏掉了，我们不知道哪个灯珠坏了，那怎么修它呢？其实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快速的来修 LED 灯，非常的有用啊。我们来看也非常好用。你来看，我们把这2条线分别把它接在灯珠的2侧，看一下灯珠亮不亮。如果这样接不亮，我们就把这2条线反过来再接一下，你看亮呢就说明这个灯珠它就是好的。我们再测一下其他的，如果这样不亮，反过来还是不亮，那就说明是这个小灯珠坏掉了。坏掉了以后呢，我们就用第一个方法把它短接焊起来，就可以修好它。这个呢就是报废的充电线，把它剪开后这样用，它的价值立马翻倍了，是不是？如果扔掉的话，分文不值。